粉丝用4000多拿下最新灵动岛，4000多给粉丝拿下最新的苹果，来给你们看一下，就是这台 iPhone 14 Pro， 白加紫的哈，今年最新的一个配色。看一下关于本期 iPhone 14 Pro 128G 的一个内存，这个就是灵动岛哈，最新的，我们测一下子吧。像这个新款的手机呢，其实不用怎么测的哈，毕竟是新款，没有什么问题的，简单的测一下就可以了。哎，老板，你这个什么价格呀？46。46啊，46有点高了。高了你就别要，你别看。哎呀，46就46吧。嗯，那我直接就加一个99给粉丝吧，4699给他了。那你这个就是面容什么的，我离柜了保不保？都保，都保，决定哈，有问题我就回来找你。那行，拿这一台吧，你给我刷一下算码。